各位亲爱的姊妹，大家平安。拄则咱有看到咱99岁，咱的詹伯伯吼，过去伊拢坐伫遐，伊讲敬拜上帝嘛爱用徛的较好啦吼，所以希望99岁有缘来到伫大静的所在来献诗学了上帝。这种信仰的精神，值得咱该纪念，也值得咱该学了，愿上帝纪念伊这种奉献的心。但兄弟姊妹，今年到咱教会有一个总主题，就是伫神甲真理内面的敬拜。配合这个主题，我有规划一个系列的关于圣神的讲道。后壁所在麻烦这个 PowerPoint 互我当做。OK， 多谢。有一个系列的一个讲道。希望通过这个讲段，咱会同齐来认捌圣神，也来经历圣神。当代中国学院传道会的创办者，伊名叫做白立德。伊捌安尼讲：，说你若对一个还未信耶稣的人，你敢若有一个机会，伊传达信息，那安尼，你爱伊传讲什么话？伊讲，你着伊讲，安怎来相信耶稣？总是，如果你若对一个已经是基督徒，你若只有一个机会会当伊来传讲信息，那呢，你爱传讲什么话？伊讲，你着爱传讲，你安怎会当互信心充满？因为对着一个已经相信、暂时接受耶稣基督，成做伊生命救主的人，伫一生中间介重要的。就是伫圣神的带领下面来认捌耶稣基督的真理，也将耶稣基督已经为着咱所成的救恩实践伫咱的生命中间。要当互耶稣基督的真理实践伫咱的生命中间的溃烂，毋是靠咱的肉体，是靠圣神。格里汉牧师，即个美国当代介出名的报道家，有一回教着。当代20世纪，互人称作介伟大神学家叫做 Karl Barth， 两个有一个对话。伊问伊一个问题，讲：若是以后咱的神学教育要往倒一个方向来加强 ？Karl Barth 一点仔都无犹豫安尼讲，应该来讲关于圣神的真理。主耶稣有应允讲，伊要差遣圣神来到伫咱的中间。圣神要引带咱进入一切的真理，所以基督徒就认捌圣神，因为若毋捌圣神，那安尼一切关于上帝、关于耶稣基督的真理，咱就无法度真实伫咱的生命中间能经验，也无法度真实深入来认捌。咱要服侍上帝，迄个溃烂的源头伫倒位？毋是咱的肉体，是圣神。圣神是互人会通服侍上帝、见证上帝，像是咱的服侍、咱的见证得到上帝欢喜，迄个溃烂的源头。我即句讲，一个基督徒，也是讲一间教会，若无伫圣神的引带下面，咱有咧服侍，咱有咧做工，总是真容易变做一种肉体的活动，变做俗客气的争论。有观察到这款的情形，所以牧师伫这个所在，希望伫今年度会通用较侪时间来讲起圣神的系列，希望会通过这个讲段，咱真实同齐来认捌圣神。当咱要认捌圣神，首先咱就对圣经所记载关于圣神的名来认捌伊。圣经是帮助咱认捌圣神介重要的一个资源。圣经详细也详细记载圣神这个名到底伊安怎出现，伊安怎演进，详细伊安怎有啥物款的内容。咱讲圣经是圣神所写的、所密示的，所以人要捌圣神，就爱通过圣经。有一句话讲：名准名正就要言顺，名不正则言不顺。咱咧甲人讨论物件。咱伫这个所在要传达信息，咱拢需要通过语言。咱通过语言来认捌，来讲起一项物件，
咱就必须要互即个物件有一个名称。那咧，咱咧讲伊，咱咧讨论伊，才会通有一个清楚的对象，有清楚的范围。总是咱来记一项事，物件无等于语言。常时有诶时阵，咱用诶语言有可能无法度完全来表达咱所要讲或者诶事物。中国老子捌讲一句真出名诶话，伊讲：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是所有会通命名这个事物，咱会通创造真侪个名称来讲某一项物件。总是名称甲事物中间因的关系，有诶时阵是临时的个，也咧变化中间。所以咱所予伊的名称，有可能敢若讲到即个事物中间的一个面相。伫每一个时间，伫某一个地点内面，伊所呈现出来内容，总是事物本身有真侪个面相，而且伫无共款的时间、无共款的空间，继续咧发展，继续咧演进。所以有诶时阵会超过咱互即个名所指示的内容，也因为即个缘故，可能共款一个物件，伊有真侪无共款的名称。有一个图画本、画本伊叫做一只猫仔有真侪名，也是讲有一只有真侪名的猫仔。即本画本的主角就是只猫仔，伊有真侪个名。有人叫伊阿奇，有人叫伊 Oliver， 有人叫伊帅帅猫，有人叫伊小猫咪，有人叫伊猫大王，有人叫做阿福啊。可能咱中间有人要叫伊志明嘛有人叫伊小蛋糕等等。同款一只猫，总是会通无共款的名。这个名呈现出这只猫无共款的面相，也传达出伊甲无共款人中间迄个特别的关系。我细汉的时阵，我的妈妈拢叫我麻的，我的哥哥拢叫我阿童。到伫学校的时阵叫做庄亚堂然后我甲阮太太咧恋爱的时阵，我袂记伊叫我啥物名。不过伊尾仔甲我讲，无我叫你卜姑。我想我甲伊讲，你啥要叫我卜姑？伊讲即个名真好听，所以我叫你卜姑。我伫学校教册，学生叫我老师；伫大学教册，所有人叫我教授。我捌伫大学内底做主任秘书，所有人叫我秘书。我伫教会时阵是牧师，所以我家己一个人，但是我有真侪无共款的名称，这名称拢加伫我的身上。所以咱会通知，共款一个事物，共款一个人，伊有可能真侪无共款的名称。希望有时阵一个事物有无共款的名称，会互即个物件甲语言的中间变做非常的复杂，甚至有时阵咱咧读伊的时阵，会感觉造成遮个困扰、遮个混淆。总是这无的确是毋好的物件，因为拄通过无共款的名称。咱会通对无同款的角度来认捌，咱即马所要认捌即个物件，伊有真侪面相，毋是干那一个名，伫即个所在会通完全的说明。所以咱会通对无同款的名称来了解伊，更较丰富、更较完整伊的内涵。咱看到即搭有真侪关的圣神的名，从圣经内面关的圣神的名，安尼甲伊列出来，将近有20几个。所以，当咱咧明白圣经的明白圣神的时阵，咱首先就知圣神有真侪的名称记载伫圣经中间。这个名称会通帮助咱对更较侪无共款的角度来认捌圣神。今仔日，咱首先要来讲起圣经，特别伫旧约圣经中间安怎来讲起圣神。伫后礼拜，咱要来讲新约中间圣神的名称。当咱咧讲到圣神的时阵，咱首先爱知，咱台语讲圣神但是伫华语中间叫做圣灵圣灵。圣灵也好，圣神也好，伊是一个翻译的名词伫希伯来文叫做 ruach， 伫新约圣经中间叫做 pneuma。正做一个正式的专有名词，圣灵，这是到伫新约才来出现。
若是伫旧约，常常有咧讲到圣神的时阵，伊互伊一个名叫做灵，也是讲做上帝的灵、神的灵，也是讲耶和华的灵、主耶和华的灵主上帝的灵，等等，才会无共款的名称。这是第一点，咱首先爱知影圣灵，还是讲圣神，伊是一个翻译的名词。第二，咱嘛着爱知影一项事，就是圣神、圣灵这个翻译的名称，毋是唯一的，嘛毋是介早出现的一个中文的翻译的名。因为除了圣灵以外，伫中文还佫有真侪无共款翻译的名。伫公元635年，传媒到伫唐初时中国的唐朝的基督宗教叫做景教。伫这景教中间已经开始咧翻译圣经。唐初时就将这个儒雅这个字改翻做良风，还是翻做净风，还是翻做净风王。清朝末期的时阵，太平天国奉课拜上帝会，唐初时因的圣经中间讲到圣神的时阵，是改翻做神之风。还佫有一个足特别的名，大家感觉足奇怪，哪有这款名？伊叫做圣神爷之风，圣神爷的风。天主教也传媒到伫中国，当初是天主教因为是列丁文为主，所以因就将这个圣神安尼翻翻做列丁文的叫做 Spirito Santo， 所以改翻做斯皮利多山多。咱若读到这个，咱绝对唔知讲这是圣神，敢毋是？后来耶稣会出名的学者Ariel，伊改翻做圣神。但对咱注意的是讲，咱台语的圣经有接受天主教这个翻译，所以咱台语读做啥物货？圣神。但落尾基督宗教也传媒到伫中国，然后介起头所翻译的名称叫做圣风，风对风伫这个所在来了解圣神。也是翻做神之神风，总是经过遮尔侪无共款翻译的名词了后，现此时最界普遍大多数的人会通接受的，就是圣灵。咱知影语言伊是活的，共款一个对象，共款一个物件，每一个时代因为生活的习惯，因为文化要素，拢会通有无共款的表达。一个语言有伊内在运作的逻辑，总是一个语言。嘛受到一寡约定俗成的影响。你使用同款语言系统的大多数人，若共同接受某一个名称的时阵，这个名称就广为流传，然后落尾就成做具代表性的一个名称。现此时咱会通讲，伫汉文的世界内面、华文的世界里面，大多数的基督教会会通接受常时咧使用关的这个神。还是讲儒雅 Pluma 这里的名称，咱改翻做圣灵。那是伫天主教应用圣神，那是伫咱台语的圣经，咱用的是圣神。但旧约已经记载关的圣神这个名，当时旧约内面咧讲到圣神的时阵，有讲到圣神作者的工作，但是无用圣神这个名。伊所用的常常出现是神的灵。还是讲上帝的灵、耶和华的灵，还是讲主耶和华的灵、圣神的灵等等。你若该注意看的时阵，该常常出现的，就是上帝的灵，也是讲神的灵。然后还佫另外一个叫做耶和华的灵。那啥那有上帝的灵，佮有神的灵，到底这两个有共款也无共款？咱首先就爱知。伫圣经中间有两个关系上帝的名称，一个叫做 Elohim， 一个叫做亚威，还是讲 Jehovah。用这两个名称来指呼迄个创造宇宙万物、常时创造人类的这个创造者。Elohim 伫旧约圣经中间拢总有出现2500届，伊的意思就是全能者。Elohim 这个字是一个复数。伊的单数是 EL 是单数 ，Elohim 是复数。这一方面是咧蕴含伫基督教的信仰中间三位一体的一个奥秘；一方面是用复数的形式来咧表达上帝迄个威严
丰盛、伟大、完美等等才会形成的本质。所以，当圣经出现 Elohim 这个字的时阵，伊咧强调，伊有绝对超越的关联，伊有绝对的尊严甲着荣耀。那 Elohim 伫汉文圣经中间，咱该翻做上帝，有诶该翻做是神。台语的圣经一般该翻做是上帝。那是汉文的圣经中间和合本有两个版本，一个叫做神版，一个叫做上帝版。因为当初时，这个宣教师咧翻译的时阵，有人讲上帝翻译较对，有人讲神这个翻译较对，无一个人会通完全说服另外一个人。所以伫当初时，因着一个决议，讲咱咧印圣经的时阵，咱就有两个版本。若较爱读神版的，你就用这个神版。你若较爱读上帝，你用上帝版。当初时是用活字印刷，所以周润华牧师捌讲起这个故事。伊讲当初时咧印圣经的时阵，若是神版的时阵，这个神顶悬要有一个空格。若上帝能力就不需要空格。所以印出来时阵，敢若神甲上帝无共款，其他字拢共款。因为当初时这个活字的这个活字版的圣经，要制作一本圣经的这个版本无遐尔简单，所以就用安尼的方式来去进行。所以咱就知，有的时阵咱称作上帝，有的时阵咱称作神。我有一个发现，就是若是较这个华语的系统的人，常常拢爱用神；若是伫较台语的系统的人，常常爱用上帝。但以色列人用 Elohim 来称呼创造天地万物这个至权的专营者，然后这个创造的上帝，伊本身人启示伊家己的名，伊讲我的名叫做耶和华。伫出来记记，咱有看到一个足重要的故事，这是伫宗教史中间非常非常重要一个故事，就是当初时摩西问上帝。讲你叫做什么名？上帝对摩西讲：“我是自有应有。”所以你就对以色列人安尼讲：“耶和华，恁祖的上帝，就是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找我来到伫恁中间。耶和华是我的名，直到永远，嘛是成做我的纪念，直到万代。”所以上帝这是。足侪人咧称呼迄个至权者，咱该称作是上帝。总是这位上帝启示伊家己的名，互以色列人，互摩西讲我的名叫做耶和华。当咱咧用 Elohim 这个名称的时阵，是咧凸显上帝的崇高，甲着伊的超越。那呢，当咱咧用耶和华这个名的时阵，是要凸显上帝甲人中间非常亲密的关系。伊伫人的中间，伊甲人互动。伊将伊丰富的救恩、伊的恩典，要赏赐予人。咱头后讲 Elohim 伫旧约圣经中间出现2500届，那耶和华这个名称伫旧约中间有出现6800届。显然，伫旧约圣经中间，搁较侪是用耶和华这个名。阮的上帝称呼，所以最主要的有上帝，还是讲神，还是耶和华。这两个有的时阵是分开。有的时阵是合作伙，所以有的时阵你读到圣经的时阵，会讲上帝耶和华、至权的上帝耶和华、大能者上帝耶和华，也是讲永远的上帝耶和华。总是有的时阵你嘛通读到耶和华放伫头前，讲耶和华上帝。但这是两个介重要关的上帝的名称，但是也搁有一个字也非常的特别，伫旧约圣经中间也常常出现。这个名叫做阿多奈，阿多奈意思就是主人的意思。伫旧约圣经中间，拢总有出现360届，一般拢该翻做是主。用阿多奈来称呼上帝，有的时阵称呼是耶和华，这是为着要避免人唔通直接去称呼着上帝的名。一方面嘛是要表达一项事，这位上帝是创造天地万物，同时是人类的主，伊有绝对的统治这款的权柄，所以咱看见圣经中间，有的时阵敢若单称呼主这个字，有的时阵将这个主甲上帝合做伙叫主上帝，有的时阵是将这个主甲耶和华甲伊合做伙叫做主耶和华。那伫这名称中间，耶和华这个名就非常的特别，每一个程度来讲嘛非常的神秘。
拄则咱念即条诗歌讲，耶和华的祝福满满，咱已经普遍用即个名，但是普遍用即个名是到伫中古世纪较出现的。伫希伯来文中间，原本咧讲到上帝时阵，刚好有4个希伯来文的字母，一个约达，一个嘿，一个我，一个嘿，啊，这合做伙，英文该写做是 WHWH 啊，是个 YHWH， 4个字母所构成。所以这个4个字母咧讲这个上帝，所以伫神学上人该称作是四字神明，4个字上帝的名。这个4个字上帝的名真正的读音，目前已经失传，无人知影讲到底什么款的读音是正确的。有人讲应该读做耶和华，有人讲应该读做亚伟，有人叫做读做耶和华，无一个完全会当说服别人的这种的讲法。未少犹太的学者，当因看到这个4字的新名时阵，因为着要表达因心内对着上帝的尊敬，因唔敢直接读伊的名，所以因读阿多乃，读阿多乃，意思是讲，这个名是安尼，但是我读伊的时阵，我读阿多乃。伫咧抄圣经的时阵，讲遮个咧抄圣经的人，看到这4字的时阵，因爱做讲事。就是去外面的所在，将手洗好清气，然后再来抄这4个字。这是要表明伊人对着上帝这种的尊敬。到伫中古世纪的这个学者加拉提努斯，伊将这个4个字4字新名，这个 这个 YHWH， 甲伊标志用阿多乃的3个母音 AOA， 甲伊用做一个标志。意思是讲，你若读到这时阵，你应该爱读做阿多乃。总是落尾这个学者因愈来愈这个唔知影这个缘由，然后落尾因就将这4个字母，甲着这3个母音，甲合做伙。当伊合做伙时阵，就变做啥物货？耶和华。所以1535年，这个英国第一本的圣经翻译，这叫做听条。丁道尔的圣经，伊当初时在写圣经的时阵，看到这2字的时阵，改写IEHOVOA， 因为伫希腊文中间、列丁文中间爱甲这无有分别，所以当初是用 IEHOVAH。到伫1611年，这是英国圣经中间改重的一个版本，叫做 King James Version， 伊就正式用这个名叫做 Jehovah。JEHOVAH， 1989年，即马目前咱介常用的即个中文的翻译本和合本，就正式改翻做耶和华。这是耶和华这个名伊的来源。所以咱了解上帝的名，咱要称伊做上帝，咱要称伊做神，咱要称伊做主，也是咱该称做耶和华，咱知影伊这个缘由。相应伫上帝神也是耶和华这个名，所以圣神最主要嘛有2个名称，一个名称咱称作上帝的神，上帝的灵，或者是神的灵，咱台语讲上帝的神啊。另外一个就是耶和华的灵。上帝的神伫旧约圣经中间常常出现，咱今仔所读经文的第一段。创世纪第1章就开始讲到上帝的神，讲介起头上帝创造天地，地是空虚混沌，暗面黑暗，然后上帝的神，上帝的灵运行在水面上。这是讲上帝的神是一个什么款的神？创造的神，伊有创造的权能，伊有创造的规律，伊甲上帝同齐伫开起头的时阵来创造这个万物。上帝也是用伊的神来创造万物，上是用伊的神，然后照伊的形象来创造人。所以伫约伯记中间，约伯安尼个别伊的生命、伊的信仰，讲上帝的灵造我，全能者的气使我得着生命。上帝的神创造我，全能者的气，互我得到生命。上帝的神充满了权能，创造的权能，也充满了智慧，嘛充满了规律。所以，什么人若通有上帝的神，什么人就有一种特别的智慧。这种特别的智慧会通表明出来，互人一个看着，知讲这个人有上帝的神伫伊内面。咱知影伫旧约圣经中间，
解悟解梦的人，毋是解梦哦，是解梦。解梦，解说这个梦，到底这个梦的意思是啥物货？解出名的人就是约瑟。伊轮流到这个埃及的时阵，法老王做真奇怪的梦，伊要求所有伊所管理遮的人伊遮的巫师伫这个所在来替解梦，遮的占星相来替解梦，遮的祭司来替解梦，拢无人会通替解梦，总是落尾约瑟替解梦。所以这个法老王学了约瑟安尼讲，亲像这款的人，有上帝的神点伫伊内面，咱要去倒位找啊？所以伊将伊设立成做埃及的宰相。上帝的神伫约瑟的身上，伊真做一个有智慧的人。然后，咱知摩西带领以色列百姓到伫旷野，当初是要起会幕，和真做上帝临在的一个所在。总是这个会幕内面有真侪物件，要安怎来制作？摩西本身无制作这物件，总是耶和华已经提一个名，这人叫做比撒列。圣经安尼记载讲，上帝呼召伊的名，佮用伊的神充满伫伊，就互伊有智慧、聪明、才华，会通做各样的工。所以伫会幕内面，遮尔侪无共款遮的器具，啥物人伫这个所在来完成？比撒列。所以伫以色列民族的中间，这个比撒列这个意思，这个名有一个含义，就是艺术。伫耶路撒冷有一间大学，是以色列的艺术大学。伊的名就叫做比撒列。但除了会当互人有这个艺术创作的能力以外，当上帝的神临到伫人感动伊，伊就通互伊特别这种的能力，会通互伊做出超出伊的能力之上这种的任务。上帝的神临到伫当初时一位先知叫做巴兰，阿兰王要叫这个巴兰来救助以色列百姓。总是当巴兰要开始讲话时阵，上帝神感动伊，伊无法度救助以色列，伊反倒转来祝福以色列。伊无法度照家己的心，伊是照耶和华上帝的神伫伊身上所要请的。当这时，以色列人四周围拢有遮的对敌，其中有亚捫人。亚捫人常常攻击以色列人，上帝的神感动扫罗王，伊就大大奋兴，然后带领遮的兵伫这个所在来甲亚兰人征战。上帝神嘛临到伫一先知，这个先知要传达上帝的旨意，毋是靠家己的思想，毋是靠家己的智慧，毋是靠家己读作一册，是靠上帝神临到伫因才法度讲一重要，影响伫整个民族遮的话语。这是上帝的神伫旧约圣经中间，互咱通看起的。那除了上帝的神以外，就是耶和华的神。出现介济关于耶和华的神是伫士师记。咱知士师记记载一寡遮的士师，因原本是一般的人，总是当上帝的神临到伫因身上的时阵，因着成做一个将军，因着成做一个军事的领袖。伫当初时迄款混乱的时代中间，常常受到攻击的时阵，因着带领以色列百姓伫这个所在来建立伊个国家。俄陀涅、基甸、拿佛他。特别介出名的人叫做参孙。咱今日所读第二段圣经，拄咧讲耶和华神临到伫某物人的身上，会通产生一种特别的关联。咱看起这个参孙，伊生来的时阵有上帝的神介三角地带，伊的秘密伫个头毛，伊头毛若无整，上帝的神通过伊头毛介三角地带，伊就大有气力。咱所读的第二段经文中间咧记载，讲参孙有一摆行伫路顶，看到一只狮。然后看到这只狮扑来，然后这个参孙用手无有任何家私，就将这只狮给拆开，敢若咱咧食手扒鸡共款，给拆开。这是参孙有上帝的神临到伫伊的时阵，迄种气力超越伫人意识会当有的一款的气力临到伫伊。共款耶和华的神有时阵临到伫先知的身上，会通互因行一奇妙的神力。上帝神临到伫以利亚先知，上帝神临到伫以利沙先知，所以因就会通讲出一对着以色列民族决定性遮的预言，上时会通带来一奇妙的代志。
如果咱将上帝的神甲着耶和华的神，咱家看这个经文的比较的时阵，你会发现这样事，就是咧讲到上帝的神甲耶和华的神的时阵，基本上所要成就的拢共款。所以某一个程度，咱通讲上帝的神甲着耶和华的神，基本上是同一个神。总是咱拄则有讲起，这个上帝启示伊家己的名叫做耶和华，所以耶和华的神甲上帝的神事实上是同一个。不过，特地爱咱注意的是讲，当圣经咧使用这两个名称的时阵，有咧强调无共款的重点。当用到上帝的神，还是神的灵的时阵，咧强调上帝的权能、独一无二、至关无上的庄严，甲着荣耀。当咧用到耶和华的神的时阵，咧强调这位上帝是咱会通亲近的。如果迄个上帝咱困难去亲近，若是耶和华这位上帝，咱会通亲近伊，伊会通关心人，伊会通甲人接触，伊会通甲人进行足侪无共款的互动。然后咱拄则有讲到主这二字，所以咱若将主上帝甲做伙，也是主耶和华甲做伙时阵，为什么咱就读到主上帝的神，也是主耶和华的神？这是伫圣经中间，介常常出现上帝的灵，也是讲耶和华的神这款的名称。所以，如果你问讲，咱伫旧约圣经中间要安怎去找着圣神，就是伫上帝的神、耶和华的神中间，通看见这个圣神伊所做奇妙的工作。但除了这两个较重要的名以外，还有两个名，值得咱特别来去注意。第一个是伫但以理书所出现。伫这个所在特别讲，这个神叫做圣神的灵，圣神的灵啊。但以理伊甲着咱拄则所讲的约瑟同款，伊有一个特色，就是会解梦。所以当初时尼布甲尼撒王，巴比伦的尼布甲尼撒王，伊嘛做奇怪梦，无有一个人通替伊解决。然后但以理有法度替伊解梦。所以这个尼布甲尼撒王安尼讲，我知影你的内面有圣神的灵。所以，什么款恶秘的代志，袂当来为难你。伫我的国中，所有遮的其他巫术的人，无法度将梦来甲我讲，总是你有法度将这个梦来甲我讲，因为伫你的内面有圣神的灵。因为有圣神的灵，所以我看你心内光明，上时阁有聪明，阁有智慧。这个但以理书特别咧讲到这个圣神的时阵，伊咧讲圣神的灵是安怎？是安尼特别有一款的称呼，咱就知当初是但以理是伫被掠到伫巴比伦这个异教的文化中间，这个神埃拉这个名称伫因的用法内底会通指任何一个神。伫这款的异教的文化中间，但以理书为着要凸显讲这个神，若要指以色列迄个独一真的上帝，那安尼爱伫头前的所在特别搁加一个圣洁，所以称作是圣洁的神，圣神的灵。也因为这款缘故，所以伫独伫但以理书中间，咱看到这个旧约圣经中间，这个神特别的一个称呼，圣神的灵。另外，还有一个特别的名称，这个名称嘛非常的特别，总是敢若出现3届。第一届是出现伫诗篇51篇11节，第二届是出现伫以赛亚书63章第10节到11节。这3段的经文，拢甲伊翻译做圣灵。圣灵，你讲安尼伫圣经中间旧约已经出现已经出现圣灵了吗？不过，咱若注意看伊原本的希伯来文，咱会发现讲毋是，因为照着伊当初时即个希伯来文内面的用法，伊的用法是安尼，伊是讲 the Spirit, the Holy。咱若直接安尼翻的时阵是讲灵神圣者，意思是讲即个灵伊本身有独立性。伊是一个独一无二存在的一个神圣者。但咱若看这3段经文中间，咱会通注意到是安尼讲。咱拄则讲，第一个经文出现是伫诗篇51篇。诗篇51篇，咱知影这个诗篇对着咱的人生实在是太要紧。这个诗篇是大笔犯大罪了后所写的诗，所以伊是介深刻。一首的忏悔诗，你若想要忏悔，读这个诗篇。这个诗篇要甲你讲，当你有这个忏悔心的时阵，你会通对这个经文中间得到的帮助。但是大笔犯大罪了后，伫上帝面前忏悔，伊甲上帝安尼恳求讲：上帝啊，
求你为我做清气的心，互我内面有换心正直的神。求你毋通气杀我，毋通互我离开你的面，毋通对我收回你的圣灵、你的圣神。就是伫这个所在，伊的原文就是写鲁亚科塔斯，意思是讲灵迄个神圣者。求你有愿互我通得到救恩的快乐。当大逼因为犯罪，所以有一个感觉，讲原本踮伫伊内面，迄个神、迄个神圣者，敢若要离开去。敢若上帝要将即个家摕倒去共款，所以恳求一项事，你会通刑罚我，你会通骂我，总是恳求你一项事，毋通将迄个介宝贵你所赏赐我的迄个灵、迄个神圣者对我的内面，甲伊收倒去。伫另外两段的经文是伫以赛亚书第63章10节到11节，当这时先知以赛亚讲：恁以色列人，恁常常背逆上帝。恁背逆上帝，互上帝受气，所以伊要对恁将伊的圣神伫这个所在甲伊收回。你互伊的圣神伫这个所在担忧，所以上帝甚至转变，原本要祝福恁，原本要帮助恁，总是落尾要加做你的对敌来攻击恁。迄个时，以色列百姓想起到伫古早摩西时代，迄个牧者，迄个带领因出埃及。迄个带领因行过红海，迄个上帝，迄个将因的神降临伫因中间，这位上帝到底伫倒落？当伫63章的第10节到11节，拢讲到圣灵共款，甲着诗篇51篇第11节共款，拢是共款即个字，就是灵神圣者。这三段经文拢咧强调一项事，就是即个圣灵，伊家己本身有伊独立的存在。伊本身就是圣洁，伊本身就是个神圣者，伊家己本身就会通有伊一定的做法。总是伫旧约圣经中间，也未完全出现圣灵这个名，一直爱到伫新约圣经中间，咱通看见圣灵这个名专有名词来出现。当然，咱会通讲灵神圣者，甲着新约圣经中间的圣灵这个专有名词中间有一定的关系，不过中间犹原有重要一个差异。这个差异爱到伫新约圣经，耶稣基督道成肉体来到伫地面上来完成上帝国救恩的工程的时阵，才会愈来愈明显来凸显。当上帝为着基督备办一个人的身体，当上帝为着耶稣基督上帝国的时间备办一个开路先锋施洗约翰的时阵，新约圣经开始正式使用圣神这个名。但是安有一款的差别，咱伫后盖所讲道中间，咱会通搁做一个较说明。不过，咱会通过这个，咱清楚一项事，伫旧约圣经中间已经有非常丰富关的圣神的记载。咱若要认捌圣神，袂通跳过旧约圣经，总是咱嘛袂当干那停止伫旧约圣经。若无有旧约，咱就无法度了解新约圣经中间关于上帝遮尔济丰富遮真理到底是安怎来。总是若无有新约，咱就袂通看到旧约上帝所应允的，到伫最后是安怎的实现。对着圣神的认捌嘛是共款。通过旧约圣经，咱知圣神伫旧约圣经中间已经做真侪奇妙工，伊的名称咱该称作上帝的神，也是耶和华的神。咱嘛知，当上帝的神也是耶和华的神临到伫人的身上的时阵，不过是暂时的，不过是有限性。一寡人互上帝所竞选，诚做祭司也好，诚做先知也好，诚做君王也好，上帝神会临到伫因。不过，这款的临在，犹原是暂时性，犹原是有限性。当因得到上帝的神临到伫因的生命中间，因有一个特别的智慧，有特别的能力，会通来完成上帝所交托因的使命。所以，咱看起这个事实，每一位当咧记载这个事实所做讲的时阵，的确有一个字，耶和华的神临到伫伊。咱看起约瑟甲着但以理有法度解梦，的确有一个字出现，讲上帝的神临到伫伊，伊内面有上帝的神。艺术家、音乐家会通做出遮尔好这艺术的作品，因为有上帝的神临到伫因。先知会通讲到关于将来预言，是因为上帝的神临到伫因。上帝的神、耶和华的神，这两个名称基本上是同款，总是却有无同款的强调点。上帝的神
要强调上帝的权能，伊的独一无二。若是耶和华神要强调一项事，伊是咱会通亲近的，伊是会通甲咱互动的。迄个超越伫万有、尊贵、迄个全能者上帝神，甲迄个会通甲着人非常亲密互动耶和华神，到伫耶稣基督的身上奇妙的合作一个。迄个独灵、迄个独一、至高无上的全能者，道成肉身，成做人的款式，成做一个卑微的拿撒勒人，成做一个互人定死伫十字架顶的人子耶稣。上帝的尊贵甲着荣耀稳藏伫伊的卑微甲着伊两者中间。上帝即个永远的神性稳藏伫伊会死去的即个灵性中间。上帝无限的神稳藏伫即个有限的身体内底。伫耶稣基督内面，咱看去，上帝崇高尊严的神，伊降卑家己，伊倒空伊家己，伊诚做谦卑，甲人亲近，甲人产生互动，耶和华的神。耶稣基督，上帝的圣子，通过伊的生命甲伊的时间，要让咱长济时来显明上帝的神甲耶和华的神。毋仅是安尼，佮要让咱来显明迄个爸的神。咱称上帝的神，毋仅是敢称上帝的神。咱做一个基督徒，得到一种特别的权柄，咱会通称阿爸爸，称即个爸的神。咱内面毋仅是有上帝的神点伫咱内底，咱会通有一个囝的神住伫人。上时也通过耶稣基督伊所有事工，圣神临到伫咱中间。耶稣安尼讲：恁中间有人做老爸的，啥物人伊的囝求饼，等石头互伊；恁中间做人老爸的，伊的囝家求一尾鱼，伊等一尾带互伊。恁啥人做老爸，你的囝甲你讨一粒鸡卵，你要互伊鸡卵，反倒转去互伊一只鸡仔虫。恁虽然无好，又愿知影摕好的物件互恁的儿女，何况恁天顶的爸？伊敢毋是要将迄个介好的物件，圣神来赏赐互恁吗？对耶稣来讲，圣神是介好的物件，介宝贵的物件，是指上帝通过伊伫世间中间上帝国的救恩的工程中间，要赏赐互所有的人。通过耶稣基督，咱会通真实发现，咱会通真实了解，也真实领受圣神真正是一个宝贝，圣神一个好物件。伊来要互咱有智慧，伊来要互咱有快乐，伊来要改变咱的生命，要清洁咱的生命。圣神对着咱基督徒的生命实在是太要紧，太要紧。希望咱通过咱一系列关于圣神的讲坛，也通过咱兄弟姊妹家己本身好好来查考圣经，咱伫今年度，咱会通对着圣神有真实的了解，有真实的经验，通好咱的生命中间得到迄个上帝已经定着伫耶稣基督内面要赏赐咱迄个介好物件，请咱同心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你的神是何等的奇妙奥秘。有的时阵，阮敢若感受到伊；有的时阵，阮要敲找，却找袂到伊。你的圣神，有的时阵离阮敢若真近，有的时阵离阮敢若真远。阮敢若捌伊，总是敢若佫无熟悉伊。总是阮知影，侪信仰伟大的前辈，拢甲阮讲一项事：圣神非常要紧。佮甲阮讲，恁着互圣神来充满。阮的主耶稣基督嘛甲阮讲，圣神是天父上帝所要赏赐互阮介好的物件。但愿伫你面前向你恳求，爸啊，将圣神赏赐互阮。阮伫今年度，阮无论伫即个礼拜日参与伫即个礼拜，也是伫阮个人的灵修的生活，伫阮的祈祷，也是伫阮读圣经，阮不管时，拢感受到你的圣神临到伫阮。阮毋是干那头壳了解，阮的生命经历着你圣神的奇妙。圣神，请你来，互阮经验你，
奉耶稣的名祈祷，阿门。是我头也关的。